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认识一款音色克隆工具。自从爱火起来之后，这方面的工具也是层出不穷了。不过都有一个特点，那就是全部收费，而且费用还不低。对于很多有视频翻译和视频配音需求的用户来说，实在压力山大。而今天，无知终于找到了一免费开源的声音克隆工具，而且操作起来非常简单。对电脑配置也没什么要求，就是本地文件比较大，由两部分组成，一个是1.7的预编译版主文件，一个是3个模型，需要你自己下载后将模型放到编译文件里的存件里。无知也会将已经导入好的一起打包，你只需要双加文件启动即可，启动时间稍微有点长，它会自动打开一个网页，在里面操作即可。文本语言是告诉软件要转换成的语言是哪个国家的声音文件，则是要模仿的音色。这里有现成的刻选，你要是选这里有选，你要是电子录个10秒左右，停止再直接选择使用该录音，它就会以你的音色进行刻了啦。下方则可以选择通过文字或者字幕文件转换成语音，或者现成的语音文件直接克隆成自己的音色。应用场景就太多了，例如无知觉得每次录制音频都容易出错，要录制好几遍，所以直接将文案给他，让他帮我直接输出音频，能大大节约时间。本期视频就是用它克隆的，某些做国外视频搬运的，则可以直接将音频提取出来，用这款工具转换成自己的配音，再简单加工下就能上传了。不过实际体验了下，中文音色克隆只能说还行，英文音色感觉更好。有需要的赶紧去试一试吧。好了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吧。由于无知识多平台发布，可在视频简介处或者私信中发送关键字资源，按发布日期获取本期分享。如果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记得转发支持。我们下期再见。